哎，上墙，看能不能发动机会。哎，这个向前的传球传出去的话，那边都已经冲上去了。对呀、啊，第一应该是埃克森还是谁？对，洛伯夫在左前方。对，这第一下没挺好，结果两个人之间打了两回合的短传，这个对方防线就回去了。非常，本来这种就地抢断就是为了发动快攻的。对。